好好吃。好吃吗？咸的太咸了吧？不咸，吃吧。吃了上火的东西就多吃一点这个。怎么放热水啊？出来了。那默默呀，有一点点渴了，渴了几句，晚上渴了几句，吃吧。准备好。是放了冰糖的呀。奶奶，你今天要做什么好吃的啦？我今天准备做专门治咳嗽的，你懂吗？不懂，奶奶。不懂啊？不懂，等一下，你看奶奶做，奶奶告诉你就可以了啊。然后用个筷子什么，把它这样戳一下，戳几个洞。奶奶，哎，汁都戳出来了才是汁。汁就是嘛，这个就是橙子嘛。奶奶要做几个小洞洞。然后放点盐，抹上一点盐。这个戳这个洞的目的就是让这个盐可以，这个跟这个提神的汁可以往下流，下面才有这个盐味。这个也是一样的，也是戳一下。那也是就戳几个小洞洞吗？对，也是戳几个小洞洞。然后这个就放这个冰糖。奶奶，哎，冰糖放下去吗？对，慢慢塞下去。奶奶，给你。谢谢。尽量塞下去这个冰糖。还有一种方法，把这个小梨的皮削掉。奶奶，你好多方法吗？好几个方法。先把这个小梨削了皮的切成小块。哎，要切吗？是，切小块一点吧。哦。来放几颗冰糖。奶奶，这里还有一颗。放点2开水。那这一颗就给我吃了。好，你吃吧，要吃就吃呗。还有一个方法，就放个葱头、葱根、姜末，那凉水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开始蒸了吗？是，开始蒸了，锅里放水烧开。奶奶。哎，把这个提神度端下去，把这个盖子盖起来。就是它的盖子吗？这个就是盖子，这个漂亮吗？漂亮。雪梨怎么办？还有这一碗，一起蒸。一起蒸会好不好吃？好吃的，我真没吃很好吃。哦。来，盖起盖子，蒸20分钟。好了。哦，好大的水蒸气，把它端上来。这碗葱姜水要端下去，蒸一下。这个蒸10分钟就可以，可以了。把它端上来，来看看，这是盐的。你看很多汁里面，吃的时候这个汁跟这个渣可以吃掉，这个就放了冰糖的，酸酸甜甜的。吃的时候这个露跟这个汁也一起吃。这是雪梨的，就放了冰糖的，跟这个露跟这个汁要全部吃掉，这个很下火的，这种很清凉，吃到这个喉咙啊很舒服的。咳嗽的时候，特别是晚上睡觉的吃更好。这个吃的时候呢，放一丢丢盐，这个盐要现在吃的时候放，不要蒸的时候放。这个葱跟这个葱根去降火的，这个姜就是祛风的。如果是你的风火咳嗽，就吃这种。很多朋友说，哎，本来就上火了还吃姜，这个姜你一定要去皮，没有去掉皮的呢，就很容易掉火。吃的时候放一点这个盐，就是我们这里叫桑盐，不要去蒸，这个盐不要蒸，吃到这个喉咙就很舒服。看你哪一种咳嗽，这种是很降火的，因为这个葱嘛，葱根，你看全靠这个葱根，这个葱就很降火的。这个姜是祛风的，这个吃的时候啊，这个姜渣就不要了。朋友们，如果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关注我，为你更新更多家常美食。我也要，我要拿一点水吃，我刚洗了手。哎，怎么这个水会哭出来呢？太满了吧，那个汁嘛。奶奶，你看这些水都哭出来了。不怕，那个可以吃的。冰糖的，冰糖呢？奶奶，冰糖拿出来。融化了，真的融化了。不可以。
是我先捣碎的。在哪吗？在哪？没捣碎也可以吃的，那个血你可以咬着吃，这样咬着吃，要用勺子也可以。这个是啥呢？那个七层的肉也一起吃。这不咸。